带大家看看卖的一些农产品跟美食街吧。看哦，先过来。这个是高丽菜。也还有个小凉亭可以休息。所以你们那里开多少啊？那里一个多少？是表演目录。活动到3月28。先来看一下今年的美食街道吧。豆饼。对啊，我问。日式养生糕。用河粉去做的。师傅没有，这个上去的哦，越冰越好吃。古早味伴手礼。你要是吃看看。来啦，泡盖无啦？你就家己啉，啊，同同囝。我泡茶，你互你泡安尼，你敢多麻烦咧？你煮饭你都袂惊麻烦咧。你要食凉的，你就去挑倒摆出去买咧啦。嘿啦。35，我头先有讲好无？对我有讲无？我有讲。农产品、水果。
炒面、关东煮。也是服务台。